你手机。待会儿师傅换一下，帮我把那个底座跟上面那种的硅标的清一下。好，他有时候他没有从老人家他用那个铆子啊，他就不像我们这个。他最近这个机子因为没有，就是这个机子拆过之后换个听筒啥都没换，换是用的8年的，换过听筒了。但是这个电池引用了8年的。你订单给我看一下，我看换什么样的。叫什么木白吧那个。就这个零循环的那个不用提醒的那个。X2直接一直进芯就可以了，没必要换电池啊。哦，直接拍了。唯一的不好的地方的话就是说，手机显示的这个健康度还是你原来健康度，但是它是慢慢的，实际是100，它不需要你去只是说显示的，它还是控制这个。对，它那个卷这个方面。声音小，它声音小了。你看以前的6S CS，以前的换法师傅，你知道专业师傅，它就是没有那个后排要恢复底。虽然说这么长时间的机子，刷了2下了，没拆过的。这个电池应该不行了，鼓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把屏幕都顶了。我说屏幕这个地方有2个白斑嘛，就这地方顶起来了。老人家的东西，这个机子是我18年买的，100块钱的，这个这不比13还可以值点钱。400多。不是在充电，就在充电路。插的还不错嘛，我们说又不顶，用炸药的把屏顶破了。好歹也是个原装屏的。电池条必须得产品。它如果是木白油屏，我会马上跟你说。房子里套一个小套件，一共是看不到，他搞的模式。对。处理一下你的这个听筒声音小是吧？声音慢一下，到底这个第3次。坏了，那不是嘴是就是没有声音。像这种搞得这么通透。我的手机，你看还是看。压力吗？没有，点汗了。点汗，热，瞬间的热熔。那不是原厂了吧？原厂太极饼还贵。现在是循环次数3491次。这个台键这个数据吧？对，电池健康度74。看到了。然后这是可以清零的，直接给它清成循环数0，健康度100。这样就很完美了。消耗品，你像刚才别个专业师傅说的，我2年的机子把上这只水嘛过去，我隔离那个机子一定是用了5年，隔离已经糊了。你不说我都晓得糊了，主要电池胶啊，然后等他师傅把那个原的，不保证它不充电。他等那个接口里面的水干了以后。没有啊，跑水它不会，刚才你在回以后容易出现破音。它上面是个防尘网，你再戳个洞，有时候。我也是经常被你，现在好像没有。你手机。待会儿师傅换一下，帮我把那个底座跟上面那种的硅标的清一下。好，他有时候他没有从老人家他用那个铆子啊，他就不像我们这个。他最近这个机子因为没有，就是这个机子拆过之后换个听筒啥都没换，换是用的8年的。换过听筒了。但是这个电池引用了8年的。你订单给我看一下，我看换什么样的。叫什么木白吧那个。就这个零循环的那个不用提醒的那个。X2直接一直进芯就可以了，没必要换电池啊。哦，直接拍了。唯一的不好的地方的话就是说，手机显示的这个健康度还是你原来健康度，但是它是慢慢的，实际是100，它不需要你去只是说显示的，它还是控制这个。对，它那个卷这个方面。声音小，它声音小了。你看以前的6S CS，以前的换法师傅，你知道专业师傅，它就是没有那个后排要恢复底。虽然说这么长时间的机子，刷了2下了，没拆过的。这个电池应该不行了，鼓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把屏幕都顶了。我说屏幕这个地方有2个白斑嘛，就这地方顶起来了。老人家的东西，这个机子是我18年买的，100块钱的，这个这不比13还可以值点钱。400多。
不是在充电，就在充电路。插的还不错嘛，我们说又不顶，用炸药的把屏顶破了。好歹是个原装屏呢。电子胶必须得产品。它如果是木白油品。我会马上跟你说。房子里套一个小套件，一共是看不到，看不到他搞的模式。对。处理一下你的这个听筒声音小是吧？声音慢一下，到第第三次。坏了，那不是嘴是就是没有声音。像这种搞得这么通透。我的手机，你看还是看。压力吗？没有点汗了，点汗，热，瞬间的热熔。那不是原厂的吧？原太极饼还贵，现在是循环次数3491次。这个台线那个数据吧？对，电子健康度74啊，看到了。然后这是可以清零的，直接给它清成循环度0，健康度100。这样就很完美了。消耗品，你像刚才别个专业师傅说的，我2年的机子把3这只水嘛过去，我隔离那个机子一定是用了5年，都已经糊了。你不说我都晓得糊了，主要电池胶啊，然后等它师傅把那个原的。不搞紧，它不充电。它等那个接口里面的水干了以后。没有啊，泡水它不会，我刚才你在以后容易出现破音。它上面是个防尘网，你再戳个洞，有时候。我也是经常被你，现在好像没有。你手机？到时候我看一下，帮我把那个底座跟上面系统的灰让它清一下。它有时候它没有从老人家他用那个熬子，它就不像我们有。最近这个机子因为没有，就是这个机子拆过之后换个听筒啥都没换，换用了8年了，换过听筒了。但是这个电池用了8年了。你订单给我看一下，我看换什么样的。叫什么木白嘛那个。就这个零循环的那个，不用提回形的那个。超2直接一直电芯就可以了，没必要换电池啊。直接拍了。唯一的不好的地方的话，就是说，手机显示的这个健康度还是你原来健康度，但是它是慢慢的，实际是100，它不需要你去只是说显示的，显示它还是控制这个。对，它那个绝缘这个方面。声音小，它声音小了。你看以前的6SS，以前的换把师傅，你知道专业师傅，他就是没有那个后排，要恢复底。虽然说这么长时间的机子，刷了2下了，没拆过的。这个电池应该不行了，鼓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把屏幕都顶了。所以我说屏幕这个地方有2个白斑嘛，就这地方顶起来了。老人家的东西，这个机子是我18年买的，100块钱的，会不会比13还可以直点起来？400多。不是在充电，就在充电路。插的还不错嘛，我们说又不顶，用炸药的把屏顶破了。好歹是个原装屏呢。电子胶必须得产品。它如果是木白油品。我会马上跟你说。房子里套一个小套件，一共是看不到，看不到他搞的模式。对。处理一下你的这个听筒声音小是吧？声音慢一下，到第三次。坏了，那不是嘴是就是没有声音。像这种搞得这么通透。我的手机，你看还是看。压力吗？没有点汗了，点汗，热，瞬间的热熔。那不是原厂的吧？原太极饼还贵，现在是循环次数3491次。这个台线那个数据吧？对，电子健康度74。
看到了，嗯，然后这是可以清零的，直接给它清成循环柱0，健康度100，这样就很完美了。消耗品，你像刚才别个专业师傅说的，我2年的机子把这水嘛过去，我隔离那个机子一定是用了5年，隔离已经糊了，你不说我都晓得糊了，主要电视胶啊，然后等个师傅把那个原的，我到警察部9年。它等那个接口里面的水干了以后，对啊，你泡水有点破，我刚才你在回以后容易出现破音。它上面是个防尘网，你再戳个洞，有时候我也是经常被现在好像没有。你手机待会儿师傅看一下，帮我把那个底座跟上面这种灰让它清一下。好他有时候他没有从老人家他用那个鏊子啊，他就不像我们这个。最近这个机子因为没有，就是这个机子拆过之后换了听筒啥都没换，换这是用了8年了。换过听筒的，但是这个电池用了8年了，你订单给我看一下，我看换什么样的。叫什么木白嘛那个，就这个零循环的那个，不用提醒的那个。超 R 直接一直进行就可以了，没必要换电池。我直接拍了。唯一的不好的地方的话，就是说，手机显示的这个健康度还是你原来健康度，但是它是慢慢的，实际是100，它不需要你去只是说显示的。显示它还是控制这个。对，它那个卷这个方面。声音小，它声音小了，你看以前的6S，以前的换把师傅，你是个专业师傅，他就是没有那个后排，要恢复底。虽然说这么长时间的机子，刷了2下了，没拆过的，这个电池应该不行了，鼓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把屏幕都顶了，所以我说屏幕这个地方有2个白斑嘛，就这地方顶起来了。老人家的东西，这个机子是我18年买100块钱的，这不比13还可以值点钱，400多。不是在充电就在充电路，插的还不抽嘛？我们所有不顶用炸药的把屏顶破了，好歹也是个原装屏的。电子胶必须得产品。它如果是用木白油品，我会马上跟你说。房子里套一个小套件，一般是看不到。看不到它搞的模式。对。处理一下你的这个听筒声音小是吧？声音慢一下，到第第3次。坏了，那不是嘴，就是没有声音。像这种搞得这么通透。我的手机，你看还是看。压力吗？没有点汗了，点汗，瞬间的热熔。那不是原厂了吧？原台积屏还贵。现在是循环次数3491次。这个台线这个数据吧？对，电池健康度74啊，看到了吧？然后这是可以清零的，直接给它清成循环柱0，健康度100。这样就很完美了。消耗品，你像刚才别个专业师傅说的，我2年的机子把这水嘛过去，我隔离那个机子一定是用了5年，隔离已经糊了，你不说我都晓得糊了，主要电视胶啊，然后等个师傅把那个原的。我到警察部9年。它等那个接口里面的水干了以后，对啊，泡水有点破，我刚才你在回以后容易出现破音。它上面是个防尘网，你再戳个洞，有时候。我也是经常被现在好像没有。